槟城是位于马来半岛西北岸外的一个岛屿，四面环海，除了美食以及历史古迹以外，少不了的就是海滩。这次行程，我们带着一家老小一起前往槟城的海边度假。巴都丁尼海滩位于槟城的北部，由3公里长的柔软白色沙滩组成，是最著名且最发达的海滨旅游胜地。海边还有一间被称为最美的星巴克，很适合坐着发呆看海。离开槟城，我们选择坐船，这也是小乔治第一次坐船。槟城轮渡中心位于槟城信使桥旁边，槟城来往北海可以通过陆路，也可以搭乘轮渡，轮渡只能往返于槟城和北海两地。到了北海，就去了附近唯一一个商场，因为带着小乔治，就逃不过里面的小型游乐场了。不知道是不是地区的关系，价格比吉隆坡便宜。第二天开车返回吉隆坡，休息一晚就乘坐 AirAsia 亚洲航空飞往热浪岛。热浪岛位于马来西亚登嘉楼州东北部海岸外45公里处，离开马来西亚半岛不远。该岛是马来西亚最美丽的岛屿之一，也是我们去的次数最多的海岛。热浪岛内建有多座度假村，最主要的还是一价全包，不用烦每天吃什么玩什么，很适合带着老人小孩。清澈的海水、洁白的沙滩和各式各样的海底生物是许多人对它的第一印象。在这里，我们度过了愉快的3天。谢谢大家收看。